，Hello 大家，500多万人看过的直板夹卷发拳头跟练教程来啦！我们只要准备2样东西，就是一个直板夹，还有一个护发精油。使用前先把它摇匀，然后挤2到3泵在手心，手心加热之后再把它均匀抹到头发上。抹完精油之后的头发变得非常的顺滑，缠绕在手指上都可以出一定的卷度。头发分成上下2层，取出1缕头发，头发从外面包着直板夹，再放到直板夹里，这样一个很自然的水波纹卷就出来了，而且怎么拉都不会变直。另一边还没有涂精油，我们再用同样的方法卷一下，只有发尾是卷的，而且拉一下就会变直。我们把另一边也补上精油，再重新开始卷。这个方法真的超级适合新手和手残党，一个直板夹就可以搞定全头的卷发。下面卷好就是这样啦，我们现在开始卷上面。熟练之后，基本上10到15秒左右就可以卷完1缕。先取出头顶的1缕头发，直板夹竖着夹着，再往前推，来回推几下，再往相反的方向拿出来。再用同样的方法再烫1层，这样高楼顶就出来了。卷好之后先不要梳开，给头发再上1层精油，手从下面拖着头发再往上抓，滚圈之后再把头发梳开就可以了。You're my body crazy, you will be my sexy lady, sexy lady.